迎财源《山海经》4.0。哇！又是一期新版合成兽，这还听了都得直挠头啊！满分100分，看看你能拿下多少分哦！推，哇，开头就来个狠角色啊！声音叭呀叭 QQ 的好难懂啊，随便选一个。Oh yeah！ 下一关 Shark shaped nuclear bomber。这个我知道，Shark是鲨鱼，那肯定是左边那个超凶的鲨鱼战斗机啊。第3题 Granchiello Stiritello，yo，这三个长得也太奇怪了吧？不过我听到悠悠悠的律动了，这肯定选中间的说唱螃蟹。第5题，完蛋了，叽里咕噜的我是一个字都没听懂啊！算了，还是随便选一个吧。我是新来 B 站的博主小侦探，在宝子们的大力支持下，我的粉丝数量突破1万了。本月目标是冲刺5万粉丝，但是大部分宝宝都是在电视上看小侦探视频的，因为电视端没有关注按钮，所以好多宝宝都无法成为主播的粉丝。今天主播偷偷告诉你，电视端的追更就等于关注哦。所以屏幕前的宝子们，如果你是在电视上看到我的话，一定要点击小电视上的追更，这样下次打开电视就不会迷路了。按住遥控器中间的按钮3秒钟，就可以一键3连啦。最重要的是，打开手机上的哔哩哔哩，搜索小侦探，点下关注，就可以助力小侦探冲刺5万粉丝目标啦。Plutoniro Crocodrillo。可可追老是鳄鱼，那肯定选最右边的星球鳄鱼啊。下一题 Spaghetti Baguette。它可不就是老虎吗？肯定是左边的机甲面前的老虎啊！哎，蛋仔家人们，今天咋回事啊？我的小喇叭喊破喉咙了，怎么只有几个人理我？你们是不是都偷偷跑去玩别的了？还在坚守阵地的铁杆粉丝们，快用表情包疯狂砸用我，让我看看我的蛋仔军团还在不在。宝子们，在蛋仔乐园里输入6个 P 2个3就可以和主播一起玩这张地图了。名字里有车声，傻子都知道选哪个了吧？前面2个都选过了，就还剩下辣苦鬼芝士沙拉了。Salamino Pinguino。汤唯是企鹅，肯定选中间的香肠企鹅呀。蛋仔老玩家们，你们敢不敢接住我的闪电3连问啊？来，快出题吧！请在3秒内点亮以下几个图标。第2题听力测试题。我是奶龙，我就是奶龙。这是谁说的话 ？A 奶龙 ，B 抱抱龙 ，C 猪猪侠。3，你知道以下哪个是小侦探的蛋仔皮肤吗？哇，原来你们都是隐藏的蛋仔百科全书啊！最后一题 Kel Mokel Momo Kekel Mokel。用排除法就知道选中间的地毯人，嘿嘿，满分通过啦！蛋宝们，你们都答对几道题呢？别忘了用你的小火箭手指疯狂戳出屏幕下面那个闪闪发光的小爱心哦！还有那个超级重要的追个按钮，一定要按下去哟！